今天我们去吃一家200左右的烧鸟自助。这家店我给他个建议啊，这个烧鸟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可以直接剔除。40岁提前退休的细狗，训练完一起去快乐一下。今天训练结束，饮食上点强度啊！哎呦我操！今天来到了闵行红松路，吃一家200左右的烧鸟自助。有粉丝说在这边吃过亏，自助餐报仇系列啊，我们去给粉丝报个仇。走，一起去看一下。Let's go！ 兄弟们，兄弟们！丽丽打钱，丽丽。200左右烧鸟自助，这刺身这个品质还是可以的。这甜虾看着也蛮新鲜的，哎，可以。好，我们报仇开始，先来一点三文鱼开胃。这三文鱼的油脂还是可以的。金枪鱼可以啊。金枪鱼的品质，这就是大目金枪鱼嘛。金枪鱼普通啊，三文鱼的品质的确还可以，就这个价位还可以，对吧？你们不要去跟那种400、500的去比。又要开赛车了。还有三文鱼腩，鱼腩油脂香味蛮重的。提灯啊，提灯后面挂的是鸡心。哎，没有沙子。提灯有一滴腥气，肯定是冷冻的。鳗鱼。鳗鱼肯定是半成品，尝试了一下备注鱼腩啊，是有用的，不知道是不是相机的效果。今天是复仇为主啊，菜品我就不多做介绍了。我老婆和雷力哥评价还可以。这个鲍鱼啊，小鲍鱼，鲍鱼是淡的，鳕鱼啊，目测是蝶鱼。烧鸟来了啊，鸡胗，炭火香味还是有的。鸡肝都是酱烤的，鸡肝鸡心肯定是冻的。京葱鸡腿肉。鸡腿肉的皮烤得蛮脆的，肉汁不多。它烧鸟个人感觉应该都是冻货，但是这个价位、这个刺身加上这些东西的品质，我觉得还是值的。上菜速度蛮快的。烤牛舌，这烤牛舌是我喜欢的，它没有煮的特别酥烂，还是带一点嚼劲的，炭火味不是特别重。这牛舌本来就是煮熟的，然后放在炭火上面稍微烘了一下。鹅肝，蓝莓鹅肝，鹅肝口感还蛮滑的，上面浇的蓝莓酱。烤羊排，法式羊排，正常的法式羊排，感觉这羊排是像铁板上煎的。就这胃口吃了20分钟都不到，饱了。海点寿司，帮它带掉2个。芝士蟹堡，沙拉酱没那么多，里面还放了土豆泥，蟹肉也不多。再来试一下铁板牛肉啊，这牛肉还可以，感觉像是西冷。这牛肉还可以，这牛肉卖什么？我来给你们收底。它单独吃烧鸟是120几，我觉得没什么性价比，多加个几十块钱可以吃刺身。这是烤榴莲泥，看得到榴莲肉的啊。继续刺身，拨点甜虾啊，来粉丝减肥。这甜虾不是很甜，鲜甜味不是很足。再来个提灯试一下啊，再给一次机会。他没有机会了。不是腥气，是臭。冰山棒，冰山棒有股水味，脆还是脆的啊。来个鱿鱼刺身啊，很糯，像在嚼年糕一样，就是乌贼啊，这乌贼刺身很糯。还有黑虎虾，应该是冻的，意思意思，来点绿化带啊。这冰山贝有水味，是因为拿上来太久了，他们没吃，泡在水里的，错怪人家了。烤凤梨上面放了焦糖，肉可以，酸甜，烤的牛舌还是可以的。老规矩，炒饭啊，我们把它升级一下，一层鳗鱼，三文鱼加三文鱼腩，再来一圈乌贼。这一碗饭卖你们198不过分吧？98吧，98都是自己人。酱油酱油，好吧，不要。每次吃不掉酱油，那吃的的豆腐侪落光了啊！不对，那好像有的豆腐啊，我吃的的豆腐侪落光了，少吃点酱油，太鲜了，晓得吗？这炒饭锅气真的重，这炒饭真可以啊！以后的复仇系列我都不会多去介绍菜品，纯吃为主，这样我剪片子也省力，你们看起来也舒服。中场休息吃个大碗，吃个冰淇淋溜溜碰。来，再来个盖饭，再盖一层牛肉，最后再盖一把烧鸟，鸡中刺，有炭火香味，不够焦脆。鸡皮外面有一点点脆，里面是糯的，不是特别脆的那种。来个小蛋糕，
来点寿喜锅的牛肉尝一下。这牛肉筋劲辣了。这个小蛋糕，他们这个蛋糕蛮硬质的，和我兄弟们的性格脾气一样，老硬质的。来2个大锅，最后一碗饭了，3碗不过岗。暗黑料理交给冰激凌海鲜炒饭。看着吧，你要不要尝一口？真的还可以。吃东西我是领军人物，难吃那是不难吃呀，对吧？我小时候从小吃炒米糊泡牛奶，我姐姐看了觉得很恶心，后来人家老外才开始吃谷物泡牛奶，对不对？跟我学的人家野人先生还有5常大米冰淇淋，有什么奇怪的？思想不要那么保守。里面放冰块，这里吃3碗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吃完了啊！这家店我给他个建议啊，他直接说日料自助就好了。这个烧鸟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可以直接剔除。烧鸟的品质一般，其他菜品我觉得都不错，200左右你吃刺身，我觉得也是有性价比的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就先录到这里了，大家记得点赞关注，拜拜。